范志毅这两天又火了，火的不是啊，他对国足的预测啊，是他那火爆的脾气啊，在这个老甲 A 联赛当中，也就是现在啊正在进行的叫传承足球联赛啊，这个超级组第三轮的比赛中，这个范志毅的言论引发了轩然大波。哎呀，老范呐，老范啊，这个确实，平地一声雷啊，总是能够让大家在时时刻刻啊就记住他。这个曾经球员时期火爆的脾气，后来啊转型当教练，那也是火爆了一把。那这个打过球场的工作人员啊，也基本上是可以干过裁判。那这次的事儿啊是这样的啊，就是第三轮的比赛当中啊，北京老男孩队与上海老克勒啊，这个比赛当中，场边的一次争执啊成为了焦点。当时是这样的啊，事情起因呢是源于一次争议性的动作。比赛进行时啊，上海老克勒队员这个黄毅对北京老男孩的外援啊罗德里格做出了一个较为危险的这个侧后方铲球的动作，这一铲呢引发了双方的这个激烈的不满。这个动作啊，其实当时反应最大的是北京的替补席，教练组和替补席的队员纷纷起身抗议。本该及时平息的这种场面呢，却因为双方的这种言语交锋啊，逐渐升温，谁都不让呛。让正当这个气氛剑拔弩张的时候，这个曾经叱咤风云的上海足球代表人物范志毅突然间一插话，哎呦妈呀！对着北京队的名宿邓乐军说出了：“你上去干他，不行就干他，这你上去干他不就行了吗？”就这样的话，那当邓乐军指出对方啊这个动作的危险性时啊，范志毅却继父。就还在重复着这个挑衅性的言论，这个情况啊，很快就引来了另一位北京国安的名宿李红军的关注。他连续质问：“怎么了？啊，怎么了？这个梳着大光头，现在啊，剃得倍儿亮，啊，做出了回应的姿态。现场气氛呢，一度确实非常的紧张。当时不经意间呢，我看了这场比赛的直播，哎呀，当时看的时候，我就觉得。这一幕的发生，不仅让我回想起啊昔日老甲 A 时期啊这个京沪两队的恩怨。你说，作为中国足球职业化初期啊最重要的两支劲旅吧，北京国安、上海申花，每次交锋啊都充满着火药味儿。如今呢，在这个怀旧性质的这种传承联赛当中啊，昔日的竞争对手啊就再度相遇，就往日的这种较量激情似乎又被重新点燃了。你看啊，这几年那个老甲 A 啊，之前的时候我还去过现场，就大家交流的时候，我觉得这个好像一笑泯恩仇，大家坐在一块儿啊，也能够啊推杯换盏的，然后大家诉说往日的这个一幕一幕啊，那好像都非常的留恋，你知道？这次的比赛不知道咋了啊，这个场上激烈的这种争斗的场面啊，很多。你说作为中国足球的这标志性人物范志毅啊。他的言行一向是备受关注，他在场边的这番言论虽然体现了他一贯的这种直来直去的这种性格特点，但在当下这样的一个提倡理性和体育道德的环境当中，是不是显得有点不合时宜啊？同样啊，作为足坛名宿的邓乐军，这个李红军呢，他那个反应啊，体现出了就是对危险动作的那个正当关切，我觉得是对的，是吧？这个。本身这个比赛，你说这帮人岁数也在那儿了。第二个，这个比赛的性质就不应该有这样的这个危险动作。咱说实话啊，就这一事件啊，一下子在社交媒体上就引发了这个激烈的讨论。有人认为啊，这是老球员之间的玩笑，不必过于认真。也有人指出啊，即便是在怀旧性质的比赛当中，也应该保持啊应有的这种体育道德、职业操守。就现场球迷的这种反应啊，更是直接。这个有着对范志毅的言论呢、啊，表达了明确的不满啊，甚至这个还有很多的一些咱不便说的一些词语都出来了。这个事件啊，给我们提醒了一个我觉得很好的这个思考的机会。你说这个传承联赛固然啊是让这些老球员是吧重温昔日这种荣光的这种一个平台，但比赛的本质啊依然是体育竞技，对不对？而且你看这今年的比赛还上了 VR 了，是吧？很重视。大家呢？你看天津队也好，北京队也好，你包括上海队也好，其实他对这个
这个荣誉啊还是很看重的。你包括这个辽宁队，对吧？这个需要尊重啊，这个起码这个遵循基本的这体育道德和规范，这是必须的。作为足坛的名宿啊，就是他们的一言一行都会对年轻一代啊产生影响，因此啊更应该谨言慎行，就是展现良好的这种职业素养。就这种比赛，之所以有很多人关注，是对他们曾经在职业赛场当中啊那个拼搏展现的那一切啊，大家留有怀念，所以大家还想看一看，就这些人，有的都已经年过50，啊，有的是奔六去了，那么在场上依旧啊能够展现非常好的这种脚法和意识，大家想看看这个是吧？这个虽然呢这次事件呢，我觉得在某种程度上为比赛啊也增添了这个话题性啊，但我们更希望看到的是老将们在场上精彩表现，你像王鹏是吧？禁区外的那个凌空这个远射，那多漂亮！他不是场下的这种无谓的这种争执，啊，更不是看着他们在场上啊，就互相之间就是弄得像老球痞子似的，是不是？就传承联赛它的意义是什么？在于传承足球文化，展现体育精神，是吧？而不是啊延续过去的恩怨，大家说是不是？就未来啊，我希望就是这样的赛事能够真正成为连接过去、现在啊这样一个桥梁，让新一代的这种球迷能够领略到昔日足球明星的那种风采，同时呢，也能够传递最起码的就是正确的体育价值观。毕竟啊，真正的体育精神永远应该建立在啊互相尊重、公平竞争这个基础之上。大家说是不是？现在这个比赛啊，依旧啊这个进行当中啊，竞争的非常的激烈。我看这两年，哎呀，各家啊这个招兵买马，这个转会也很多。你看大连的这个王鹏啊、胡兆钧都去了上海队，其实我觉得挺遗憾的。你说这个在曾经的甲 A 联赛啊、中超赛场当中，大连都是多么重要的一份子啊，而如今我们竟然没有老甲 A 当中这个一支参赛队，多少让我有些些许。你什么那种感觉？我就觉得是不是缺少有人去往里聚拢一下，把这个散播在全国各地做青训的，是吧？甚至说有的人已经离开体育圈的一些大连这些，老球员，还有就在大连本地的这些人，给他聚起来。你像上海老克勒，就常年有活动，我觉得就是这些老足球人一个交流的一个纽带啊，把大家联系在一起，同时也可以做到资源共享。我也希望咱大连啊，就是有这么一个球员出来牵个头，把这些人呢聚在一起。你说这个70年代的、80年代的，是吧？这些老将，就大连本地的，你说组个队还不够吗？我倒不是说啊，必须得去啊，就是像八冠王那样的，我们还所向披靡的，像曾经的老万达，我们还去拿冠。但最起码，我觉得应该把这帮人聚在一起，有这样一个平台，大家不管做青训的，在职业队的，还是在外地做职业经理人的，大家能够互相交流啊，互相多切磋。第二个呢，就是这个平台，那也是代表着昔日大连足球的荣光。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和我一样啊，稍微有一点遗憾。但是我们还继续关注啊，这个老甲 A 啊，这个比赛，我希望从中能够看到更多的这个美好的回忆。你说是不是？